疫苗会出现短缺的情况，问题出在哪里？来听听台北市政府的说法。这样的话就会很有秩序的打下来。那么至于说中央所配发给我们的疫苗，我们在地方的接种上面一定是按照中央的指引，从第一类到最终到第十类，其实每一个都按照这个类别这样接种下来。那这当中呢，中央的疫苗来的时候也都会有注明这一批疫苗的用途，所以我们在接种上面一定是配合中央的指引。那每一次的疫苗的接种它都不会是百分百啦，所以一定会有一些剩余量。那剩余量呢，其实可应用的空间不是很大，可是这确实可以让各个地方因地制宜的地方。所以这样的因地制宜其实某种程度也可以弥补中央的规划的不足。所以我常常想说，疫苗就是最终还是打在市民的身上了哈。那怎么样能够中央跟地方合作，才是一个好的事情。好，以上说明。好，您刚刚听到的是台北市政府的说明哦。而针对疫苗的情况，其实还是会分两段式来施打的。再来讲。